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，缤纷娱乐现在开始。而几乎每首歌都会带给你惊喜点，最深入人心的时候呀，感动和惊喜他的美声唱功，那种光洁的美好质感和极好的语言天赋，灵动的舞台呈现深深的打动了我，于是从此几乎只听他的歌了。最近在循环的一首《没有说完的故事》，这首歌呢是电影《美食大冒险之英雄会》的片尾曲，作词是樊帆，来不及勇敢的作词和余韵，作曲和编曲是我们的老熟人钱雷，发布时间是2018年8月，专辑发布时间是2019年10月份。喜欢上这首歌的原因很简单，就是旋律抓耳。这首歌在去年某段时间里呢也循环了很久，今年周深的新歌实在太多了，也好久没有循环听他之前的作品了。这次是因为楼上在装修砸墙，震得我实在是烦躁，只能够戴着耳机隔离一下噪音，一边忙一边随机播放到了周深的歌。切到这首歌的时候，旋律又一下子的沁到了我的脑海里面，让我烦躁的心情顿时平静了下来。周深很多歌都特别治愈我，他的性格也是，自从粉上他之后啊，我发现我的脾气真的改善了很多，否则以我之前的性格，我要去楼上跟人吵架了。这首歌呢，先是由钱雷老师的钢琴声引入，然后呢是周深的中低音缓缓迅速，到 B 段高潮部分的深情诉说，使得我整个人都沉醉其中。整首歌除了吟唱部分没有使用周深擅长的飘渺的高音，但是给人的情感呢却是很浓郁的。同一年发布的《无关》和《水形物语》也给了我同样的感触。这首歌还有一个我喜欢的点，虽然是抒情歌，但这首歌的节拍却很轻快，使这首歌没有那么的悲伤，反而给我一种温暖而又治愈的感受。这首也很适合作为毕业季的歌，讲述了青春的告白与遗憾。一开始听浅浅入坑，后来呢因为深深的真诚不做作，我开始从歌迷变成了生迷，再到后来不断的了解，直到他是一个很温暖的很善良的人，从心里面美好的一个人，就更加的不能自拔了。因为他足够优秀，值得别人喜欢呀，性格又好，三观又正，唱歌还好听，孝顺幽默成分有情商，颜值也在线，还成立了工作室，很强大很美好的一个人。踏着荆棘而来，却永远的向着阳光，温柔明媚，善良美好，机智聪慧，幽默风趣，坚强勇敢独立执着，专业能力强大高级，百变丰富，却还低调谦逊，满足了一个母亲对儿子所有的美好的超值期待。他自己的歌里门铃，我是你的谁，浓情淡如你，一缕执念，大鱼，微光，海洋，都是我听了很多次非常喜欢的。我以前喜欢单曲循环歌曲，开始入坑周深的时候啊，也是因为声音抓耳，歌好听并且能够共情，现在听歌呢就比较随性了，不再单曲循环了，想到哪首就听哪首。牛角牡丹般的单曲循环会毁了歌的。周深的歌处理细腻，感情含蓄内敛，而且他的歌通常传达的不是某种单一的情绪，时不时翻出来品一品，是真的越品越喜欢，越能够体会到他和其他的歌手的不同。我觉得如果真心实意喜欢过周深的话，对他会比较了解的人是不会太脱粉回踩的，因为他确实是没有任何的优黑点啊。所以呢，这些黑他的从来都不是他的粉丝，就是因为他的本人真的找不到黑点，所以只能够黑他的相貌，黑他的娱乐过度和不会创作这一些。以前的周深因为外表不起眼躲过了防炮，现在的周深呢，实力和流量都已经达到了藏不住的阶段了，动了人家的奶酪被当作是防爆目标也是意料之中了。不过周深人品和唱功俱佳，粉丝只要低调不给黑热度的话，那就应该没事儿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请你给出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